众人扑倒在你的右边，万人扑倒在你的左边，这灾害却不临到你。弟兄姐妹，这句话今天应许在我们当中，今天我们活在这句话当中。上帝今天在我们当中是又真又活的神。Amen。 弟兄姐妹，让我们的恩典不要只领受在这里，今天早上我们一起来呼求平安，不止在台湾，平安要临到全地。Amen。 平安要临到全地。Amen。 尤其在这十二月里面，我们纪念圣诞节，就是因为救主为我们降生了。所以让我们一起来祷告，为全地来祷告，呼求神的平安来到全地当中，呼求瘟疫要止息下来，呼求医治要临下来，呼求神的平安与我们同在，神的盼望与我们同在。数到三起同声开口来祷告，一二三起来祷告。这船吧，我们来到这边一起来祷告。我要在耶稣基督的名，主的平安在我们当中，主的恩典在我们当中，主我们为全地来呼求，呼求主啊，你让我们今天在这里有平安。平安临到美国，平安临到加拿大，平安临到中国大陆，平安临到日本，平安临到韩国，平安临到欧洲。欧洲的民主啊，让人们在这个季节想起还有一个和平的君王，想起有和平的君王，想起有赐给我们平安的主。谢谢主，你与我们众人同在。谢谢耶稣，赞美耶稣。主啊，谢谢你。主啊，在十二月的时候，我们实在要数算恩典。到今天，主啊，你存留我们在这当中，奉主的名，主啊，你也使我们在这个季节中，我们仍然可以聚会，我们能够在这里领受圣餐，我们在你的家中向你献上感恩。奉主的名，主啊，你继续祝福在我们当中。但主啊，我们今天也为全地来祷告，上帝，让我们的祷告能够在这里达到你的面前。愿你的平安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，愿你得着所有的荣耀，愿你得着所有的颂赞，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。好的，阿们。欢呼，阿们。阿们。弟兄姐妹，大声的向他来欢呼。阿们。还有感谢主，我们的上帝带我们得胜。 Amen。 Amen。 所以坐下之前跟你左右两边讲说，今早上帝的得胜在你身上，今早上帝的得胜在你的身上。有姐妹请坐。感谢主，在这样的时间我们仍然可以一起来聚会。我们当中不晓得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新殿教会聚会的新朋友，我们想要欢迎你，想要认识你。所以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参加我们的聚会，等一下当我数到三的时候，请从座位上面起立，那我们可以来欢迎你，认识你，加入新殿教会这个大家庭。新朋友预备好了吗？一二三，请新朋友起立。好，前面这边就有第一次来的，欢迎新殿教会。圣餐，这也是我们在2020年最后的一次在这边分享圣餐。其实这真的是一个恩典。像刚才一尊牧师带着大家在祷告，我就在想，在2020年，神真的是看顾着他的百姓。不管今天有些人正在网络上面与我们在一起，不是旁边的环境，不是经济如何，是当你有主与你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心里头就可以有一个平安，你就知道不是靠着自己的力量，是靠着那家。第一遍先不要鼓啊，在他凡事都能。所以今天真的是一个恩典，我也好高兴。每一次领圣餐的时候，我觉得很兴奋，因为能够与这么多的家人在一起，跟旁边说声真高兴。高兴可以成为一家人。我们欢迎所有熟悉过的弟兄姐妹跟我们一起分享主的饼跟主的杯。如果你还没有熟悉，麻烦你耐心等候。今天如果聚完会没有感动，希望你能熟悉的话，欢迎你可以到前面来，可以来找我们的牧者，就可以让我们熟悉。进入神，请在一起。主耶稣。
进来，我不敢把自我接进来。家人哦，可以告诉阿门。让我们继续经历你，是的。让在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生命都因着你变得不一样。阿门。耶稣基督的祷告。阿门。王杰，帮我请亚萨上台。麻烦甜甜在等一下两个影片结束后再上台。好的。